而曾经也很热门的景点，现在看起来似乎是人可罗雀了。您还记得台北市政府旁的人工沙滩吗？3年前风光启用，说是要仿效巴黎塞纳河畔的人工沙滩，而当时市长郝龙斌还亲自穿着短裤拖鞋下场和民众来玩沙。而3年过去了，使用人次从过去的每月上万人，到现在一天不到30人。小朋友拿小铲子、小桶子开心玩沙，但往旁边一瞧，空无一人。北市府旁的人工沙滩使用人次超少，被批几乎成了沙漠。郝市长呢，穿着花衬衫短裤大力宣传人工沙滩，现在3年过去，被批使用率超低，一天不到20人。当初被郝龙斌夸为政绩，堪称政治人代表作的人工沙滩，现在呢，小猫两三只。郝市长，你起码今年也来这里办个啤酒趴吧，不是钱花了以后，作秀完了之后就把它丢在这里晒太阳。市府3年前仿效巴黎打造人工沙滩，但看看塞纳河畔沙滩椅油气设施应有尽有，和北市府空荡荡的沙滩一比，难怪人潮差很大。使用人次从第一年每月平均1万多人，降到现在每天不到30人。设备不够吧？比如说什么？就是环境可能东西比较少，游乐设施上比较少。民众批设施太少，一旁只有几张座椅和遮阳伞，景观喷水池半滴水都没有，甚至大热天的想喝个冷饮也没得买。当初花费107万打造人工沙滩，3年维修又花了21万，但是却成了养蚊子的大沙漠。设施简陋，宣传不力，要存要费，是否还得再伤脑筋？专选王淑明、刘晓琪台北报道。